大自然的馈赠，春日野菜火锅盛宴。大家都说春天不吃一顿野菜火锅将会失去整个春天，正好我身后有一片刺五加，拿下拿下！刺五加大家都吃过吗？它可谓是菜如其名的一种野菜了。它的模样和它的名字一样，都是带刺的。所以采摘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然你就会像我一样。哇，会咬人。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有人有所质疑：这么多刺能吃吗？吃着不扎嘴吗？其实这个问题大家不必有所顾虑，它的刺下锅煮一下就会变软，丝毫不会影响我们的口感。刺五加的学名其实是叫白乐，它可是一种药食同源的植物哦。它不仅口感好吃，味道也是特别清香好闻的。哇，好香啊！隔着屏幕给你们闻一下，哈哈哈！刺五加还没摘完呢，小维就又在旁边有了新发现。我定睛一瞧，原来是一片超级嫩的水蕨菜，怪不得小维瞬间就移情别恋了，哈哈。这蕨菜真的很嫩。水蕨菜我觉得是所有蕨类中最好吃的了，没有苦味，也没有粘液。有没有跟我一样爱吃水蕨菜的？让我看看跟我志同道合的小伙伴都在哪里。哎，这不是水芹菜吗？让我来看看。哟，还真是哦，这个是野菜中的极品。水芹菜一般只生长在很干净的水域，这么纯天然无污染的好东西，当然要一举拿下了。可惜这里的水芹菜只长了一小片，如果多的话，还可以摘回去腌制成酸菜，也是特别美味的。摘到了一小把，我们再去看一下有没有其他野菜。看，我远远的又发现了一片绿油油的野菜，走去看看。我们这是捅了白花菜窝了，开摘开摘。这一大片野生的又嫩又绿的白花菜，就像是人工种植的一般，摘不完啊，根本摘不完。白花菜的学名为龙葵，在我们华南地区可是最受欢迎的野菜之一哦。我的天啊，这片超级肥嫩！旁边的栅栏里面之前是个养鸡场，这些白花菜之所以这么肥嫩，肯定离不开小鸡们的贡献。你一抛我一抛，野菜全都长高高。哇塞，篮子都装不下了。走了走了，回家煮火锅。到家后就马不停蹄的来把野菜全都清洗干净，紧接着就可以开始炒火锅底料了。炒开后加入生命源泉，锅底水开后就可以依次下入野菜了。再来点火锅必不可少的肥牛，一顿香喷喷的野菜火锅就可以开动了。一口下去，仿佛把整个春天都拆之入腹，真的是他们足了。好吃吗？味蕾得到满足的一天又结束了，感谢大自然母亲的馈赠。